蛋壳破碎，蛋汁外溢，同时散发一股臭酸味。仔细看，里头甚至有些蛋早就发霉长虫，相当恶心。这些蛋早该丢弃，不该食用，但他们却被不孝业者拿来和好的蛋汁掺在一块，作为异蛋商品贩售。那现场有查获业者呢，有收购这个牧场的变质以及腐败的刺激蛋品，好、哦、来打成异蛋，再销售到桃竹苗三个地区的一个烘焙业。卫生局人员忙着把问题蛋产品给查封，就怕流入市面伤害民众健康。原来桃园卫生局11号兵分两路，到辖区内圆山蛋品公司当场查获业者疑似从牧场收购来的变质蛋，利用假日把这些蛋汁和好的蛋汁混合制成异蛋产品，当场封存1600多公斤，同时也将业者位在龙潭工厂25000多公斤过期蛋液封存，并要求业者暂停作业，将流入市面产品进行回收。事实上，这次查获的不肖业者，过去无论是卫生安全或公安检查都有不好记录。像是这去年两家工厂鸡蛋都被验出有金黄色葡萄球菌，前年则是被劳检唯一规定让员工做六就需休一。最近一次则是连累大厂跟着受害，临时乖乖就因为使用圆山蛋品公司的蛋原料，品质因此出包。目前地检署已经对涉嫌混蛋的两名负责人讯后，各以50万、10万交保。记者林中正、严靖宇，桃园报道。